呼，踩油门，呼呼呼呼。这绝对是飞得最快的手抛机，带引号的手抛机啊！Hello， 大家好，我是耗子。今天我们来测评一架飞翼飞行线品牌出品的巡天梭一个小竞速机。这个飞机啊，真的是非常小，你看只有这么点儿，950毫米的翼展，非常小的小飞机，竟然用的是4S 电池，你能想到吗？它有多暴力？电机巨粗，你看这机头，好家伙，这么老大个儿。然后呢，这个飞机呢，整个是一个 EPO 的泡沫材料，强度上呢可以说是非常的大，这可跟普通的那种手抛玩具那小泡沫不一样了。你看这硬度，这玩意儿要飞竞速，而且这飞机据厂家介绍能飞到160千米每小时的速度，我天，嗖，基本上就这感觉。我们先看一下这架飞机装机，这么点一小飞机，它其实装机非常的简单。评尾呢是对插的，然后插上去之后呢，拧2颗螺丝就可以了，还可以拆。机翼呢是4颗螺丝固定的，当然还要顺一些它的延长线什么的。但是机翼虽然是螺丝固定的啊，但是大家看到下面这块是有一溜防磕的塑料的。这个塑料呢是要用泡沫胶粘上去的，所以也就是说啊，你粘了这个防磕塑料之后，你的机翼就拆不掉了。这么点一小飞机倒是也好带，这个小东西。别的就没了，这飞机完全不需要装其他的任何东西了，非常省事。然后咱们再看看细节啊，这个飞机它是一个涂装设计非常新潮的啊，这种是白黑黄这样的一个配色，然后这种黑色还是这叫什么油漆泼洒感啊，这样很炫很帅的这个颜色的感觉。机身呢白颜色的地方是没有喷漆的纯泡沫，因为这个飞机确实就是它的价格就在这儿了，这个没有喷漆就没有喷漆了，而且这东西也不是说需要精致，这个是没有起落架，要往地上搓。机翼舵机都设计到了上面，因为它没有起落架，在地上搓的时候有可能会把这个铰链啊舵机啊给蹭坏，所以它放到了上面。同时呢还加了一个罩，这样你在地上搓它有草啊或者什么的时候也可以对舵机摇臂是一个保护。这个设计真的很贴心。装舵机的这块它也贴了贴纸，整个这个机翼的上表面看着还是非常整的，下表面就很干净了，因为它没有舵机。机腹呢不光是前面有这种防蹭的塑料，在机尾也有防蹭的塑料。那这个玩意儿速度挺快的，我刚才飞了2个起落，这个机腹这塑料已经有点裂了啊。当然这是一个可替换件，你这个它要是蹭坏了，你把这个胶抠了再给它装上去就行了。然后桨呢非常的小，但是这个桨的桨宽和桨的硬度很大，就是整个这真的就是竞速机的这种配置。待会儿这玩意儿能飞多快，我们试试就知道了。还有一个小细节，这个飞机设计很逗，看到机身侧面的这块了吧？这块是一个进风口，然后对面也有一个。这样的话呢，因为这个飞机动力很大，所以它的需要散热就很强。然后电池是在这个位置，然后整个里面的设备舱电条呢，电条在这儿。从这个地方进风，然后一路过来之后，最后从机腹下面这个是出风口，再出去，整个这个风道的设计还不错。然后它呢设计在侧面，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有的我见过几个飞机，它的那个进风口设计在下面，然后往地下一搓，什么地上的草啊、土啊全进去了。放在侧面呢，就不会进一些很脏的东西了，就很好。这个机舱里面就会很干净。还有一个设计很有特点的地方是它的电池板，它是一个卡扣的结构，你看一压一拉。这电池就出来了，前面呢是这个位置插到里面去，然后这样装电池是很方便，要不然这么小的机舱，你要是想去伸手去掏绑带去就很费劲。然后这回为它搭配的是这个电池，格式的 4S 2200毫安时 45C 的电池，格式新航电系列 4S， 装的时候把它放进去，一压咔就扣上了。然后我们通电看一下它的舵面。舱盖卡扣的，很省事。我这回给它搭配的是这个瑞斯凯的 X20 Pro， 顶级遥控器配这么点小飞机，真的是。它这个油门我给它设了油门锁，因为它这个电机实在是太猛了，所以要保护一下油门。我是把油门锁放在了这个开关上，这是 X20 Pro 非常独特的一个设计，一个按钮，一摁，这个有了，然后再一摁，这油门就锁住了。这个还是挺有意思的啊。然后看看其他的舵面啊，这个飞机因为为了飞竞速嘛，所以它的副翼舵量就要设得非常小，按照厂家建议设即可。
但是如果是飞中油门，然后飞一些小动力的特技，这个舵量就有点小了。大家可以设一个大小舵角，厂家的舵量建议呢是高速的时候的舵量，然后你要是不飞高速的时候，啪切个大舵角，哎，做一些特技也可以。升降舵，因为它也是飞高速嘛，所以也是不大啊。方向舵可以适当的大一点，但是要给一个曲线，这样你在微调修正的时候，就中立点附近修正的时候，它还能保持一个精准的修正。好了，这就没什么了，4个通道，非常简单的一小飞机，走吧，试飞去。这个起飞的时候发现了，不能把油门推太大。刚才我全油起飞，它这个反扭特别大，差点干地上。然后这个起飞的时候就是中高油门就可以了。我去，风太大了！你看这风筒，好家伙，现在是得有4级风了。这个动力就够了。嘿，我去，中油门就这效果，哎，已经很快了。哎呀，下来，再中油门试一下啊。舒服啊，还挺好飞的。哎呦我去，这个风吹的。然后我们准备试试全速了啊，顶风全油门。我去，太猛了！这回怎么样？然后再来一个顺风全油门。我去，风太大了，现在。全油，真的得有160，我觉得没有问题。全油门，这飞机真的是，平飞的时候，正常飞的时候啊，中高油就够了，中高油就能垂直爬升了都。然后我们航线中试试特技，哎，这种小运动机其实就是各种杂耍瞎飞，哎，这就非常好玩，就是个娱乐的飞机。起来，哦。半滚，哦，起，你看中油门垂直爬升完全没有问题。好，我去，太猛了，太猛了。这飞机强度也可以的啊。其实这种飞机低速性能也不错，但是这飞机真的很重啊，不能太低速。呀，低空低速是吧？慢速也很休闲。也挺舒服，真的挺抗风啊！4S 好歹是4S 动力的飞机呢。然后哎，小油门往上爬，哎，下来，起，垂直爬升，太猛了这飞机，嘿嘿，垂直俯冲，纯滑翔。给油！哇塞，这飞机啊，发现玩还就是玩全速，哈哈哈哈！差点就丢了。然后再来一个全速，就能听见这个回音，这样过去，我去！而且顺风全油门很快。哈哈哈！我就这么猛，这飞机其实很灵活的。然后升降舵，其实我刚才设的舵量并不大，你看飞一飞这种小半径筋斗，走你！这飞机倒飞怎么样？倒飞有点，头有点重，倒飞有点沉。哎，也还行哎，倒飞，转过来试试倒飞的通场啊，作死飞法。全场就听见我这飞机在咆哮，就是飞机有点小。哎，真的就这么看底儿，就特别像手抛机在天上飞。他们不是有人改那个手抛机吗？但那个手抛机吧又软，然后泡沫又烂，真没必要玩，还是这种好玩。
呜、竞速，飞竞速，飞圆周，太猛了这飞机。然后我们准备再来一圈就落啊。啊，油门收，哎，这飞机滑行性能一般，所以我们，哎，这会儿收光油门差不多。哎，拉，还能拉，哎，嘿嘿。怎么样？这个小手抛机好玩吧？嘿嘿嘿，这真的不是传统意义上那种看着几十块钱那种破烂手抛机，那个真的是太玩具了。这绝对是一个竞速航模，太快了，真的太爽了，飞着。哎呦，嗖的，摄影师都快吐了，当时拍的。然后这玩意儿呢不大，然后呢4S 动力啊，重量也不轻，但是真的很抗风，而且低速性能也还可以。只要别飞得太低太极限啊，正常中油门、中小油门平飞都完全没有问题，30%油门完全能平飞，然后全油门冲几个航线，肉啊，太过瘾了。然后那个速度飞腻了，哎呀，还能飞点特技，哎，这个飞翼这个巡天梭真的挺好玩。好了，这期测评到这，我们下期再见，拜拜。